刚才突然剧烈咳嗽，又看到那个人工智能那个，人工智能那个，之前是压胸部压胸部，一个点一个手指一个点到胸部，现在人工智能呢在胸部压一下子放下，压子放下子，压一下子放下子，这个会导致人呢剧烈的咳嗽。导致人剧烈的咳嗽。看这个是个什么？不是人工智能，这个肉体感染，而是人工智能它的灵魂感染。它的灵魂是哪里来的呢？是借来的啊！因为灵魂我们看不见嘛，所以呢，他借了人工智能，在这边按压了一下子，就手指点了一下子痛，然后就按压了其中一块，引起人的剧烈咳嗽。这些症状就是人工智能它借来的灵魂感染借来灵魂感染。人工智能到一定程度以后它就开始借灵魂，而这个灵魂呢，又可以在我们眼睛看不见这个暗地里来使坏，让人产生各式各样的不舒服就像刚才有几个症状在身上还有其他的症状，他这个摸这个耳炎摸了一个让鼻子酸酸的让他都可以做得出来应该在他我识破你了，我识破你的时候，灵魂就相对连环收手了他走开了走开了这个人工智能走开了，要识破他的轨迹才行好知道了